《华尔街日报》6月10号引述美国和沙特阿拉伯官员的话说，拜登政府即将与沙特敲定一项协议，美国将承诺协助防卫沙特，以促进沙特和以色列外交关系正常化。这项协议如果达成，将是1960年修订美日条约以来，美国首次缔结具有法律效力的共同防御条约，这也是美国首次与一个威权国家缔结此类协议。拜登政府这项努力的目的是什么？协议如果达成，将如何改变中东的格局呢？我们为您邀请到的两位嘉宾啊，一位呢仍然是西密西根大学政治系教授王元刚。王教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另一位呢是台湾时评人亚洲政治风险分析师方恩格 Mr. Rush Feingold 啊。方恩格先生你好。大家好，我们欢迎两位嘉宾，同时我们也欢迎观众朋友们在收看我们节目的同时踊跃参加讨论，我们将在讨论过程中选用您的问题和评论。首先我来请教王元刚教授啊，华尔街日报引述美国和沙特官员的话说呢，美国和沙特之间正在商讨的条约草案以美日安保条约为蓝本，美国呢将承诺在沙特受到攻击时协防沙特，那么作为交换，美国将有权进入沙特领土和领空以保护美国利益及其在该地区的伙伴。那我来请教王元刚教授，您认为拜登政府为什么要和沙特达成这样一个条约，他有哪些考量呢？首先他这个条约我们要记得，就是说他在去年就开始了，在这个哈马斯攻击恐怖攻击以色列之前就已经在进行当中了，但后来是因为这个恐怖攻击之后还有战争而被搁到一旁，那现在美国又回来了，主要他是有他一个战略的考虑的，主要是希望能够制衡伊朗，因为伊朗一直在跟沙特在争夺这个中东的主导权，而且伊朗在中东又有一些代理人，像这个也门的这个青年运动，然后还有这个黎巴嫩的这个真主党，还有在伊拉克的一些代理人在。那所以说，伊朗对美国来讲是一直是一个中东的一个问题。那但是伊朗最近上一过去也是，就是一直在跟这个俄罗斯跟中国越走越近。那所以说可以慢慢看得出来，就是说这个中国、俄罗斯、伊朗逐渐的慢慢在形成一个集团。那所以以美国来讲的话，这次的协议主要是希望能够为以色列在阿拉伯世界开展一个外交空间，因为以前在这个川普政府的时候，有个叫 Abrams Accords， 就是阿布拉罕协议，然后让这个以色列跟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啊、巴林啊，然后后来跟摩洛哥、跟苏丹建立正常的这种外交关系。那因为沙特是中东的一个大国，如果说沙特也能够跟以色列建立出一个正常的外交关系的话，那对美国来讲是个对以色列来讲也是个加分。那另外一点的话，就是说美国也希望能够制衡中国，除了制衡伊朗之外，也希望能够制衡中国，因为中国在2023年就去年的时候也斡旋了沙特跟伊朗恢复外交关系。那这当初让那很多的国家有点压抑，就是居然是中国在这里斡旋，就像中国也慢慢的把他的触角伸到中东来了。那美国也希望能够制衡中国。那么王教授，我再跟进一下啊，您刚才提到了这个沙特阿拉中国斡旋沙特和伊朗恢复外交关系，最后成功了吗？对，成功了。但是最近就是因为这个以色列跟哈马斯的战争上，双方的关系又开始不好了。但是就是说这个外交关系在这个在中国的斡旋之下，这是在战争发生之前，就是说让很多的国家认为说这是中东的这个和平有希望的。但是啊，因为后来战争的爆发了，又事情又走了不一样了。好，那么我来请教范恩格先生，如果美国与沙特能够达成这样一份条约，这会在多大程度上帮助以色列融入中东？是否符合以色列的安全愿景呢？一定是符合以色列的安全的愿景，而且
如果沙烏地阿拉伯沙特跟以色列达成类似的协议，然后会建交的话，我相信剩下的阿拉伯国家，就是还没有跟以色列建交的阿拉伯国家，会跟着沙特跟 Israel 建交。因为到时候如果沙特建交，还有 UAE 阿联酋已经建交，埃及大的国，埃及就是中东很大的国家，都已经跟以色列建交的话，那其他的比较小的阿拉伯国家不想被派在外，所以沙特跟以色列一建交，我相信其他的剩下的阿拉伯国家就会跟以色列建交。那么，方恩格先生，我也跟进一个问题啊，向您请教，您觉得以色列和沙特阿拉伯建交的这个前景有多乐观呢？去年10月7号之前，很多人非常乐观，很多美国政府官员或外面的不管是大学或智库学者，对这个议题非常乐观，因为那个时候已经开始有密切的来往，而且美国都在中间。那拉近沙特跟以色列达成类似的协议啊，那伊哈战争之后，这个速度比较变得比较慢，因为沙特还是要希望以色列可以承诺，如果伊沙有协定的话，以色列也同时要承诺会同意巴勒斯坦人可以建国成立自己的国家。所以因为伊哈战争就影响到沙特跟以色列谈判的速度，但是我还是认为如果沙特阿拉伯沙特跟以色列能达成协定的话，或许对巴勒斯坦人以后成立国家也是有帮助的。好的，我来请教王云刚教授，这个协议如果达成，是不是也会提升沙特在中东的地位？那么如果沙特在中东的地位得到提升，将会如何影响沙特和伊朗之间的实力对比呢？这可以预期是可以提升这个沙特在中东的一个地位，因为沙特是个中东的大国嘛，然后很多回教的圣地也都在那里，然后沙特的军事实力也很大，像沙特的这个军事开支在这个全球是名列前茅的，那他在这个也门的内战，他也扮演了一个角色，所以沙特在中东一直是一个有一个扮演一个龙头的地位。当然，伊朗也在跟他竞争。那刚方恩格先生有提到，就是说，如果说沙特跟以色列建交之后，那很多其他的中东国家也可能会跟进嘛。那所以说这个协议如果真的做到的话，事实上可以提升沙特在中东的地位，那也可以提升以色列在中东的地位。但是目前因为以哈战争的关系，前景是并不是很看好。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沙特跟伊朗之间的这个实力对比的话，如果真的有美国的同盟的话，那沙特的实力当然会加强的，因为有美国在背后的支持。那这种同盟条约，如果说像美日跟美韩的同盟条约的话，那美国是有这个保护沙特的这个条约义务的。那这对我们以国际政治来讲的话，就是说当你结成同盟的时候，事实上是可以把两国的国力聚在一起。那等于说沙特的话，目前如果有这个条约的话，等于说有美国的靠背，那他在跟伊朗在这个中东的竞争，事实上有这个实力跟地位又会更得到一个增强。那么王教授，我跟进啊，刚才我们主要说呢，美国跟沙特建立防卫条约呢，实际上呢是主要是为了挺以色列。那么我们通过刚才您上面的分析，我们也看出，实际上呢，也有就是挺沙特阿拉伯来抑制伊朗，美国的这个宿敌，可以这样说啊，就是抑制伊朗这样一个作用。那您看到底是挺以色列呢，还是抑制伊朗呢？美国这样做。这两者都可以的，这两者是互不排斥的，它可以同时提以色列，但是也是同时可以
抑制伊朗。因为这个伊朗跟沙特除了宗教之外，他们一个逊尼派，一个什叶派，那在宗教上又不一样。但是这个在中东的话，两者在就是这个二战结束之后，实际上一直在中东在进驻一个主导的地位。那以美国来讲的话，对美国国家利益最有利的方式，就是说沙特或者是说伊朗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能够主导中东的事务，这对美国是最有利的。所以说当这个伊朗的实力上升的时候，对美国来讲，他必须让沙特的实力也上升，他才能够制衡伊朗。因为如果他不支持沙特的话，未来伊朗势力越来越大的话，实际上对美国在中东的利益是不利的。我们看到这个《华尔街日报》有篇报道呢，认为说美国和沙特的条约呢，还将禁止中国在沙特建立基地或与沙特开展安全合作。我来请教方格先生，近年来沙特与中国的关系明显在走近，这是为什么？如果美国和沙特签订了这样的一个防卫条约，是不是会打击中国和沙特阿拉伯的关系呢？最近几年沙特跟中国的关系的确有进步。最大的理由是沙特有石油，那中国需要进口石油，因为中国境内的石油不符合中国的需求，所以因为沙特阿拉伯沙特有这个石油，那中国是一个买方，沙特是卖方，所以因为这个理由关系就做得越来越近。那另外沙特也是有意愿投资中国境内的各式各样的企业，所以中国也是欢迎外资，也是欢迎沙特企业或沙特政府的相关基金来中国投资。所以中国沙特的确在最近几年在中国有提升它的投资的标的了。所以这两个国家的确有非常 complementary， 就是很适合两国的需求，他们就有的越来越近。但是如果真的有跟美国达成类似的协议的话，而且有相关的条款，那当然中国会在中东地区会失去一些势力。毕竟他们去年有办，刚刚老师教授有提到，去年中国在中东有把沙特跟伊朗复合外交关系。但那个时候很多人很意外，没想到中国在中东地区会愿意扮演这么重要的外交角色，因为本来中国在中东地区是以经济贸易为主，没有以外交动作为主。所以如果真的美国能跟沙特达成类似的协定的话，的确是对中国算是一个不好的发展。好，那么我也有一个 follow up question， 那对方恩格先生啊，您觉得？我们看到这个条约当中呢，据报道，《华尔街日报》报道有一个条款，就是将禁止中国在沙特建立基地或者跟沙特有安全方面的合作。那么，到目前为止，您看到中国和沙特之间有这样的协定，或者有这样签订安全防卫这个合作的意愿吗？目前看不到有类似的双方没有类似的意愿，没有这个计划，但是不能排除。所以美国我认为美国提这个要求是非常合理，而且也是现实一件事情。不管中国经济贸易或军事实力变得多大的话，在中东地区，很多国家甚至除了伊朗之外，其他的国家在国家安全国防方面还是以跟美国关系为主，不会让中国取代美，在这方面不会让中国取代美国。好的，那么近年来我们的确看到中国呢在加紧跟中东国家建立关系，建立联系。我来请教王云刚教授，您觉得如果美国和沙特签署了这个协防协定，是不是会起到遏制北京的这个中东战略的作用呢？它是会有遏制北京的一个作用，因为
中国跟伊朗最近走得很近。那前阵子这个中国、伊朗跟俄罗斯在这个波斯湾，甚至三国进行了军事演习。那所以美国如果跟这个沙特签署了协定的话，是有一个遏制北京的一个作用。所以刚刚这个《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说，禁止中国跟沙特建立基地啊，或展开安全合作，实际上针对性非常的强的。那但是中国它跟沙特的关系实际上也不错。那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在中东来讲的话，像中国跟大部分的中东国家关系都还不错。那前阵子也办了跟中东的国家办了一个峰会嘛。那中国它跟沙特的关系不错，那跟伊朗的关系也不错。那我们相较来看啊，就是美国的话跟伊朗的关系就不好。那所以说事实上我们从就客观来讲的话，实际上中国在这个中东的外交斡旋的空间实际上是很大的，因为它毕竟说跟每个国家的关系都还不错。那所以说中国如果真的要在中东这个展开一展身手的话，它实际上是它有一个本钱的。那所以说美国实际上也警惕到了，所以说为什么这个协防条约实际上就是为了要制衡中国。那甚至他明白讲到说双方不可以展开安全合作，那实际上就是说很明显的就针对中国而来的。好，那么一位叫 Sophie 一位网友，他向两位嘉宾提出了这样一个问题：为什么要挫败北京的中东战略呢？这里边呢，显然 Sophie 呢，这里边表达了一种对美国要挫败北京中东战略的一种不满，以及他要求为什么要求两位嘉宾解释一下美国这样做的原因。那我想请两位嘉宾简要的回答一下我们这位网友好吗？首先，方恩格先生。从二战之后，那过去70-80年这段期间，美国在中东地区是扮演最重要的经济还有军事国防方面的角色。本来英国是扮演这个角色，但是60-70年代他们就退出了，那就变成说美国在这边是最大伙伴，而且是对多数的国家是重要的伙伴，不管是以色列、埃及、约旦、沙特等等国家，美国是最重要的安全伙伴。美国没有意愿放弃这个角色，美国目前想继续扮演这个角色，想继续在中东地区扮演重要的角色。当然美国不想让把这个角色让给中国。Okay. 所以美国就有这个想法跟沙特达成这个协定。好的，那王教授您的看法。对，中东对美国来讲是有重大利益的，主要因为石油。那美国就全球化，它有三个重大的地区必须要保护，就是欧洲、亚洲跟中东。中东主要是因为石油，那所以在这三个地方的话，美国都不希望有任何一个国家能够主导这个区域的事务。那所以说从权力平衡的角度来看的话，事实上美国跟沙特走近，事实上是为了要制衡伊朗的。好的，那么拜登政府这个举动呢，被认为是拜登政府的一个重大的中东政策的这个转变，为什么呢？因为沙特政府被广泛视为威权政府。拜登在竞选的时候曾说过，要把沙特变成国际社会的弃儿，并让他们为美国记者卡舒吉遇害事件付出代价。那么，请教方恩格先生，您觉得拜登政府对于沙特态度是否出现了重大的变化？那么，为什么会有这种变化？这是不是会让拜登在美国国内遭到批评呢？拜登竞选总统的时候，4年前，他一直在批评沙特在人权还有言论自由等等的政策，他一直在批评说网讯MBS 也常常被拜登批评。他说那个时候拜登说，川普总统对沙特太软弱，如果他当选总统的话，会采取一个比较强硬的政策。那时候后来因为很多事实。实际的问题，美国必须要跟沙特保持良好沟通跟关系，所以呢，拜登后来他亲自去沙特拜访MBS 王旭，就把关系变得比较好，甚至在讨论这个协定，这个沙特跟以色列的协定相关的协定，
这个就是一个外交，就是一个很实际的一件事情，这个大家都可以理解。所以拜登虽然竞选总统有批评沙特，但是后来当总统发现，其实沙特还是美国一个重要的伙伴。好，那么来请教王教授，您觉得美国和沙特签订了这样的防卫条约，如果达成了的话啊，是否算是拜登在外交上的一个重大胜利呢？那么这份协议距离真正达成还有多远？主要障碍还有什么呢？是的，如果真的达成的话，会是拜登在外交上的一个重大的胜利。但是这个前景还是困难重重，因为它的主要障碍是这个以哈战争。在这个以哈战争之前，事实上这个协议是已经在进行，是很有可能的。但是战争爆发之后呢，沙特就表示了说，这个协议要继续进行的话，以色列必须要承认巴勒斯坦国，然后结束战争，接受这个两国方案，才愿意跟这个以色列建交。那所以说也是为什么美国最近在这个安理会想要推动这个停火协议，因为真的，以美国国家利益来讲，这战争早点结束才符合美国的国家利益。但是这场战争再打下去的话，那因为阿拉伯世界这种反以色列的声浪高涨，就即使沙特的皇室想要进行，但是这个沙特的国内的民众实际上也反对的声浪也很大。战争不结束的话，这个国内的声浪实际上会导致说这个协议没有办法能够顺利的进行。那另外就是说，根据美国的宪法，即使这个条约签了之后，也需要这个美国参议院的三分之二多数票的支持。那如果说这个沙特跟以色列没有建立正常的外交关系的话，那事实上这个美国的国会议员也不容易支持。所以说即使签了条约之后，也要回到考虑到美国的国内的这个政治的因素。所以说这个问题，这个条约的前景，事实上主要的关键要赶快结束以哈战争才有可能进行。好，我们现在呢时间啊基本上就要到了。这样，我最后呢，以我们聊天室里几位网友们的看法来结束我们今天的讨论。一位叫刘汉，这位观众说，美国页岩油的开发让美国忽略了中东，这使得中共在中东的影响力大大增加了。美国这一次与沙特的防卫条约，主要就是制衡中共在中东的主导权。另外一位三少爷，他说沙特之前叫美国提供核技术，美国没答应，然后沙特打中共这张牌威胁拜登，如果美国不提供核技术，就叫中共提供。拜登之前和沙特关系弄得很僵，现在意识到在中东需要沙特的帮助，又来缓和跟沙特的关系。好，我们今天时事大家谈讨论到这里就结束了。非常感谢王云刚教授和方格先生参加我们的节目，我们也感谢观众朋友们的收看和参与。两位嘉宾在节目中发表的都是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